感谢本月为我充电的观众。本期视频达到8000赞、3000硬币、1000收藏，下期视频会以最快速度更新。往期每日一卡收录于收藏夹每日一卡中。一花是 TCG 的一种古老的习俗，通过发售卡图不同的同一张卡，以达到各种销售新卡的目的。有时一花是作为特点或者限定卡发售，具有一定的收藏价值，例如礼盒的六主角、王牌等卡。有时一花是单纯作为一张卡的全新插图普通的发售，例如经典的石碑白龙狮将。一些情况下一花也被用于复刻的奖品卡，例如东京大会的究极龙一花亦会成为动画的辅助，例如羽翼侠和红魔导。而例如711的商品促销附赠卡也是重要的组成部分，但无论是哪种，最后总是脱离不了一切为销量而服务的宗旨。而近些年游戏王新一花的主要出场方式则是通过发售以一花为噱头的新卡包，也就是俗称的一花复刻包，例如复刻了首坑姐妹的超人气卡包 Pack 一等。而我们今天的主角亦来自于一个以复刻和一花为主打的卡包。那么现在向我们走来的便是古早销售的本家雷惊好搭档怪盗 CVTB 现代魅卡起源月女神的剑士，以一花之力一举成为下旋无顶流的柯硬双子、邪恶双子基斯基勒和邪恶双子黎拉。大家好，我是游戏王萌新奇美拉。邪恶双子基斯基勒和邪恶双子黎拉，俗称小红和小蓝或者管人，初次收录于2020年9月12日发售的 OCG DBGI 卡包中。与其同胞登场的还有之后一度被玩成了梗的龙辉桥系列以及大贤者系列，简中则于2020年12月11日将该卡包收录。而其最后一次复刻是在视频发布的今日发售的 SLF1 卡包中，也就是玩家所说的下旋舞。该卡包在将双子全家复刻的同时，已给这两张卡提供了全新的一化版本。当然这个我们一会儿再讲。小红和小蓝均隶属于双子系列，是一个以 Link 召唤为主要战术的系列。该系列包含了直播双子、邪恶双子、基斯基勒和黎拉四个字段黄金国之乎内行。同时在游戏王中其亦是一个人气较高的系列，而归其原因很大一部分就在于这个系列的卡图。众所周知，游戏王的卡图自一期以来画风一直在随着时代的变化而变化，而主题依然循序渐进，一直是牌桌上亘古不变的真理。从早期的油画风格再到今日的精细画风，从红叶女王再到可爱处决者，从饺子机再到高达，可以说风格的演变也代表着牌老们审美的演变，而双子就是在这种演变下应运而生的产物。其设计原型参考了近些年来大热的虚拟形象网络直播行为，而卡图的主要形象亦分为现实和虚拟两种，并且其现实形象十分具有颠覆性，是十分典型的老破型画风，故双子系列一经公布便斩获了巨大的人气。同时由于其配色和卡名都与二期的双子恶魔有着微妙的联系，故也一度诞生了20年前和20年后的游戏王对比的梗。但同时我们也知道，一个系列如果只是单纯的好看是无法一时激起千层浪的，尤其是对于唯强度师尊的 OCG 玩家而言，卡图虽好但效果必然更重要，正如同天国的七音符那般。而双子强度既然如此必有其过人之处，那么这玩意儿强在哪里呢？我们来看下双子的效果。首先是小红小蓝，他们的一效果是相同的，空场时通招特招成功后卡组中拉出另一个人，也就是说对双子卡组而言这两张卡相当于空场的启动点。而效果则比较有意思，小红的效果是对手攻击的场合自己获得 500LP， 而小蓝的效果是对手失去 500LP。 在军冠那期我们说过，游戏王中的抽象比喻往往会把生命值当作金钱，而结合双子的直播原型，我们很容易就很 get 到这两个效果 net 了直播时的打赏与收入环节。我们来继续看另一组下集，双金和糖果根据配色和主题我们亦能看出来，这两张卡就形象而言 net 了一些虚拟主播在特殊节日时会换上的限定装扮，分别是圣诞节和万圣节。由于这两张卡在场上有对方时就能跳出来，故其本质上算是两张补点，而补点的目的自然就是继续展开了。我们继续来看双子的额外，最开始的双子额外只有两张，即大红和大蓝，其均需要两张怪兽来 link。 大红的效果为场上有黎拉的场合特招抽一张，大蓝的效果为场上有红的时候特招炸一卡，而效果则均为从墓地特招另一人，同时伴随着恶魔族自诉而秘密口令的检索配合两张网页，一算是展开的重要补点。而就此我们也能看出来，双子本质上是一个偏向于爆斩的系统，介于大量的补点使得开局单小红或者小蓝就可以达成一变二二变四的拉卡叉操作，那真的是延寿厨房问转码了啊。由于初登场双子较为缺乏终端，故此时的双子大多使用例如独角兽、访问等系统外的 link 怪兽来增加强度。在一开始介于大红和大蓝的恶魔族自诉，双子常常被用来配合破蟹使用，恶魔族的破蟹能够完美忽略双子的自诉，同时双子的大量的 link 值亦可以配合破蟹吃掉对方的怪兽来进行斩杀和解场。在10月末1103发售后，明神亦被大量投入双子中，同时例如教导双子等构筑也被大量采用。同时双子本家二星的特点还支持人马书带高达系统，
故在哥卢牌老不懈的钻研下，双子在登场后斩获了一些伤位，但由于后续新卡的缺乏，导致双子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构筑并未出现大的变化，环境就这样慢慢的前进着。2021年7月，伴随着1106的发售，那个充斥着凤凰人的夏天就此拉开序幕。而在1106中，双子的新卡麻烦桑尼登场，作为目前面板攻击力最高的 Links， 此卡不仅能够合体后再解体，甚至还能除外目的的自己来不取对象的软解对方场子，故此卡登场后，纯双子终于达到了能玩的强度。当然由于此卡能够定向从卡组中堆一张双子，故也导致了贴贴人的部分投入。在月女神发售之后，麻烦桑尼配合贴贴人更是同救神，风飞马还有在往后登场的分体论一起成为了月女神的标准触发对象。当然这都是后话了，此时的纯双子主要分为利用红坑等的坑双子和本家展开强度的展开双子两种，但强度说到底只是一般。不过此时没有人会想到，一年后双子将以另一种特殊的方式在一瞬之间突入丙图。2022年4月23日，1109一声炮响，为环境带来了两个亲爹，雷鲸的现身顷刻之间摧毁了曾经的主流体系，但其他主流的崩溃却给了所有二星卡组一次绝处逢生的机会，而这其中就包括了我们的双子。此时双子大量二星怪兽与简易启动的特点同闪灵极强的检索和特招能力不谋而合，同时闪灵系统内的强力护航亦可保证双子轴和闪灵轴的双展开。于是乎就这样，双子和闪灵的混合卡组雷管就这样登入环境，并在初期一度和水族和闪灵混合的卡组水雷争夺丙图。虽然在后续由于水雷的过度强势导致雷管逐渐淡出丙图，但其仍然是牌老们的宝贵回忆。而在此之后，双子再次陷入了长久的沉寂。关于双子的设定，根据圆环老翻译的 VBE， 我们可得知直播双子极为近期在网络上大火的直播组合，通过与设定毫不沾边的不妙发言和乱来的二流企划博取人气，借着坠机一样的势头让知名度急速上升，向着世界第一的主播稳步迈进着。但实际上直播双子的一切只是假象，他们的真实身份乃是地下世界既绝的怪盗邪恶双子，是在地下世界的世界特工排行榜上如夜晚的彗星一般出现的机关群雄的专业盗窃组合。虽然偷盗的对象会根据委托而有所改变，但是面对像宝石这样的可爱目标的话，他们的动力也会有所提升。要向他们发起委托的话，必须要经由作为伪装而开设的网络主播的频道。当然这个他们精心运营的频道由于过于花里胡哨而被无数人吐槽好卡，并且不知道为什么比起委托，他们最近好像对那个网站的运营更加上心。但在一次偷盗任务后，直播双子突然间发现二人的秘密正在网上被人匿名披露，而造成了这一切的正是二人的竞争对手身份同样神秘，占据着世界第一主播之位的邪恶双子麻烦桑尼。而围绕着两对主播还会有什么新的故事，还请拭目以待。2022年9月15日， K 社终于开始公开早就官宣的 SLFE 卡包的内容。该卡包内共包含五个老主题，结合之前我们讲过的史上最颓和瞎选时，故此盒也被人称为瞎选五。除了早已官宣的列车和闪刀外，龙女仆的异化亦再次登场。而此卡和异化与同世界观新卡并重的格局也正式形成。在玩家的期待中，10月10日 K 社公布了第四个主题，正是我们的双子。而双子的这张异化可谓是惊掉了不少牌老的下巴。怎么说呢，或许可以说 K 社是演都不演了吧。大蓝的异化直接采取了非常大胆的绘图手法，就姿势上似乎有奈塔雪女的成分，让牌老们直呼离谱。而奈塔的直播收入抽成的同世界观新卡也是梗味十足。而在11月1日大红的异化正式给予了牌老二次冲击，其卡图让人一度怀疑能否不被和谐的进入 TCG 市场。在此等情况下，而双子的异化自然成为了瞎选五中人气最高的一批。而在高热度的背后，双子在 OCG 的竞技，在漫天的猪类巨蛇中究竟会走向何处？关注奇美啦，我会在未来带给各位更多的游戏王故事，也希望各位看得高兴，给我点个赞，三个连什么，奇美啦不胜感激。